乡亲啊，继续要来讲这个喙暗神明剂，7天只会当买2片的喙暗，所以要安怎来延长到喙暗使用的这个时间呢？有袂少人会开钱去买喙暗的布套，其实这个喙暗的布套会当家己做哦，用家己厝内底旧衫裤都通啊做咯。 厝内旧衫加2块布落来，紧捂好了后，再为倒面将2片甲敲好，嘛使加一沿洗仔布，增加过滤性。这免费的喙暗套的材料就做好啊。它的这个工法很简单，其实只要1针过去就可以了哈。然后只要这个2边固定，把2块布固定起来。 原来是武汉肺炎疫情一直拖，政府虽然讲有加开生产线，也毋过远水救不了近火。台北市道当局积分中心过去开班做喙暗套啊，一领查甫人的衫上济会使做8个，想要延长每一个喙暗的使用时间，就对应安尼做。 是要选用棉质比较透气的布料。我们做的这个口罩套是换了外面的这个套子，要每天的清洗。然后里面的这个口罩呢，因为我们是延长里面的口罩的寿命，所以你至少要2、3天就要换一个医疗的口罩。非常时期，喙暗嘛变成渐备的物资，延长使用期限，嘛使好因为疫情紧张的心小可较安定咧。